What？ 烟囱。来吧，现在这边建出一个房子，用木的才比较像，因为只有木头做的房子才会用烟囱。我信你个鬼！你比较低端的一种。OK， 然后这边再复制过来。然后这上面烟囱位置应该差不多中间的四个。哎 ，OK 了。然后这上面再弄一层。OK， 在家里再给它亮一亮，用这把剑可以照亮啊。OK， 然后在上面放上水。OK， 走上去看一下，可以了。然后放上石油块，再放上水。哇哇！这就是我们的简易的烟囱啦，是不是很帅气呢？好，这秒嘴，今天小花游戏，拜拜。